哎，鸟，鹤的意象美，我看看是怎么画，鸡的意象美怎么画，按图设计去搬，没有，书上没有，只告诉你这个意象美是人的心智，画家的美学修养所导致的一种造型观念。这个意象美来自什么地方？我想它来自两个地方，一种是向传统学习，所有的画家在继承传统的时候，在学中国画的时候，一开始都是临摹嘛，除了在大学里面临摹老师，毕业以后也许进入传统和临古人的那边学了一点，说啊，他对鹤的造型，某某画家是这样画，某某画家是那样画，你像所有画家他们画的意象造型都是不一样的，像八大的造型是那样的造型，驼背的造型，我的建议，我的看法是这样，这种意象造型的互相传承，好听一点是继承传统，不好听一点叫做搬别人的造型为己用。但我的看法是这样，你学了传统以后是要为己用，这不是最终极的目的，这是刚开始的入门的时候，这个是一个学习手段啊，你学了八大以后，你是不是一生都要画八大的那造型？你这个画家肯定没出息。八大当时他八大学谁呀？八大那个驼背的人学谁呀？他虽然有学古人的东西，但是他的意象造型与古人比他更早的那些古人就不像。那么说明了一个问题，就是他心中的造型，心灵上面对世间万物的形的一种审美取向。这是他独他所有的，我们就要继承传统，就要写八大山的那样，在意象造型的时候，不论你是画花、画花木、画石头、画鸟，这里你画人，你的造型都要有独到之处。